夏天的快乐是小龙虾给的，爽不爽？他会觉得我的嘴不够用。这家店我们每次下播了以后，10几个人过来吃虾，特别爽。是我的宵夜据点。我们用小龙虾的肉来夹一个馍，你们有这样吃过吗？小龙虾肉夹馍，看起来太爽了吧！虾黄都爆汁了，我就要那个最便宜的，就买2斤送1斤那个，给我来一份麻辣，给我来一份蒜蓉的，然后麻辣里面给我加一份黄瓜条，然后再给我加一份面，然后再把那个炒细面的那个盖蛋给我加到小龙虾里面。OK， 要不要一起来吃呀？这个是3斤虾，买2斤送1斤，116哦。然后底下加了一盆黄瓜，这边是蒜香，这个是麻辣的，开吃吧。这家店我们每次下播了以后，10几个人过来吃虾，特别爽，是我的宵夜据点。你们那儿的小龙虾怎么卖呀？它虾的肉你看个儿挺大的，而且很新鲜，虾线也不黑。这样的虾它是4到6钱还是多少？咱也不知道。张牙舞爪的感觉，个儿还挺大的。它发挥一直都挺稳定。开到好像多少？开到早上几点？我忘了，反正我们凌晨5点过来吃，他也在开门，人也贼多。有点咸，就是他家是手动。你们那儿的小龙虾怎么卖呀？这家店很神奇，就是每天我们3、4点过来吃宵夜的时候，都是灯火通明。这2天能做户外了，这个小风一吹就特别好，是不是？吃个蒜蓉的，蒜蓉挺好吃啊，但是蒜蓉有点淡，我觉得是麻辣有点重口，蒜蓉的味道刚刚好。你来他家吃过蒜蓉的吗？没有，好像没有是吧？一直点的都是麻辣，蒜蓉的我觉得好吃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咱就像那个烤肉店，然后开摊之前一帮子人在一起串签儿。这是我们奋战10分钟的成果，剥虾10分钟，吃虾你看看10秒钟，太爽了。他会觉得我的嘴不够用。这个夏天你们一定要这样吃一次虾，太爽了！夏天就一定是要小龙虾配果皮，爽歪歪！我们用小龙虾的肉来夹一个馍。浇一勺汤上去，看着都美得很。你们有这样吃过吗？小龙虾肉夹馍，看起来太爽了吧！虾黄都爆汁了，油馍酥香酥香的，特别好吃。还浇点这个汤汁，绝子。你们一定要这样吃。再来一勺汤汁，我觉得再来一勺蒜蓉汁比较香。麻辣汁已经浇了，再浇一勺蒜蓉汁儿啊，蒜蓉汁比较粘稠。你这也太会吃了，这样吃超级香。我愿称这是我今年吃到最好吃的夹馍。
你们能听到那个酥酥的香香的声音吗？这馍吃到嘴里会酥酥的、香香的，它进一点点汤汁，不是不干也不噎，又特别有味儿。一定要这样吃啊，家人们，一定要这样吃。真香啊！把炸蛋加到小龙虾汤汁里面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来吧，家人们，去尽情遨游吧，吸满你该吸的汤汁。人家这一个蛋也给它炸出来这么大，是不是？还放一点韭菜。你们爱吃辣条还是爱吃椒盐面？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鱼小鱼点赞，下次再见。太爽了吧！再要一盆儿。2斤，买2斤送1斤的，要都要了。又来了，妈呀！我感觉我像小商小贩，然后被城管赶着我，又来了。很满足啊，棒棒的！你看正在摆，餐桌已就位，重庆小面千千万，其中有4大神兽。今天我们带大家去吃其中的1家神兽，商家只卖小面1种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Go go go！ 你好，在哪里点？3个人，要，加，好，这就结束了。儿亮加个蛋。哦，应该说儿亮加个蛋。这好香啊！哇哦，看这底下的调料黄油，窜鼻子的香，还加了煎蛋，必须得加煎蛋，儿两加蛋，说的好不地道。先来一口煎蛋，它这个就是现煎的是吧？有香有香。洒水车，我们这儿太热闹了，我们这期节目拍的。好吃啊！这个辣子贼焦贼香。底下的菜是这个莲花白、圆白菜、包包菜，是不是？这洗地洗的，像我们第一次让错了。妈呀！搬，这搬到哪儿去啊？搬这边。哇，这个伞好亮哦！阿姨的伞好好看，不是伞，帽子。让我戴一下吗？可以吗？真好，谢谢，太好了！这个是您工具帽是吗？对，这才买的新的。才买的新的，阿姨自己的帽子，可爱，谢谢您，我给您戴上。好，谢谢。这个帽子多少钱？20几啊，真可爱，回去拥有一个。继续干面。咱们也吃了4、5家的重庆小面了，是我每回来重庆就要吃重庆小面，是我吃了这么多里面最好吃的一家。麻麻辣辣，但是油而不齁。麻味重，然后是有这个脆的肉臊子的。这
这家店的饮料是什么啊？走，跟姐姐去打那个茶，解腻的。他把水不给。我们要是饭点的时候，这个树周围的这个台上全都是围了一圈吃面的客人。又来了，妈呀！我感觉我像我像那种小商小贩，然后被城管赶着我，又来了。太满足了。哦，我们又换了一个地方，而且洗地的阿姨，亮亮的。油而不腻，有整颗的花椒，但是花椒是可以吃的。好麻，看着红油很重，但不辣，好麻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大家喜欢小薇的话，小薇点赞啊！我们下期再见。吃的最坎坷的一次板凳面，我这个应该叫踢坎面，坎坷面。蓝根茶也要喝，地方特色，绝！